脑推，上脑推，哎，你卡，你右脚左脚，真好真好。你行真紧，哪有人行这紧？你拜托啊！嗨，哦，咱神奇啊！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你即马感觉安那？唔知影大家咧倒位呢？唔知吼，就是足无安全感。无安全感呢？而且你拄则吼，你带我行路时阵哦，真过紧。真过紧吗？无啊，我慢慢仔行呢。你即摆是别紧，我敢若吐着物件呢。是毋是感觉足恐怖、足无助的感觉？你唔知家己咧倒位啦？是啊，啊，你即马需要我啊？无啦，我即摆吼需要一个新的人。新的哦，你甲我嫌？会使换一个无？会使换一个吼，我有朋友会当斗相共啦。永头，斗相共伊足麻烦呢，你甲我嫌呢？我足麻烦呢，是你乌白拖乌白拖。嘿，你要去倒位哈？这个感觉嘛无介我好，你是咧赶公车晓啦？我刚吐掉啦！吐掉，这是甲你讲遐有物件啦。我甲你讲，唔是搞我白拖。哎呦，我白拖。这是你拢袂晓用，无简单呢。足恐怖的啦！做这引路人无简单哦。嘿啦，要带路真正无好带呢。带路无好带的，所以咱今仔咱是要来体验什么？体验爱专业的来，专业的来，来甲咱的视障朋友来斗相共，但是吼，这斗相共的对象吼，是毋是人，还是别种？到底是什么动物对？是啊，毋是兔。对。一般看到的吼，大部分是狗啊。对，大部分对嘛，狗是的，哎呀，喺路顶怪看到。你家己本身敢有饲狗？我本身有饲狗，我就爱狗，因为我感觉我的饲狗有一个原因是因为饲狗之前我感觉我人生无啥，啊，毋过饲狗以后我感觉我人生有一个爱对伊负责任的。任务对，因为我姐姐爱健康15年，因为伊就15年的寿命对，所以我感觉这个15年都爱做认真做工课，啊，佮有健康爱顾。哎呦，这是一种责任感，就因一世人，伊狗仔一世人就认你一个主人，是人的上好的朋友，人的上好的朋友。啊，今仔日到底要介绍啥咧？来，甲咱的视障朋友来做陪伴呢？吼，咱来交互邝三来介绍。我是邝三，大家准备好啊未？今仔日要出场的动物好朋友真正足高贵的，不过呢，伊唔是普通啊高贵的，每一只拢足高的哦。咱来看一个影片。有无，规个人拢安尼样伊啊啦，因为呢，这动物真正是阮人上好的朋友。不过呢，这训练起来其实无简单，唔知影平常时有咧训练家己的狗无？阮兜的狗除了食就甲咱食呢，食甲困甲耍，散步安尼尔。所以是恁兜的狗训练你。嘿，所以今仔日爱台湾的导览先生好好啊来学一个，平常时要安怎来训练呢？今仔日呢有2位导览先生，因拢是阮动物上好的老师哦。来欢迎阮第1位导览先生，伊是专门咧教美术的教练，伊是阿信教练，欢迎。阿信教练，看这体格啦。哎呦，你看伊的哇，这脚，脚有够长的，各位。够顶呢嘿，专门咧骑马的啦。啊，正正吼是迄骑咧比赛的，迄足紧的迄种的，教迄足紧的骑马。不过呢，这几冬慢慢啊，
愈来愈温柔，愈来愈慢。毋是老的关系哦。因为伊即马专门咧教迄囡仔，陪伴囡仔的马，所以爱慢慢啊较稳定的迄种的。所以听讲伊的个性嘛有安尼慢慢啊变温柔啊啦。对象无共。嘿，等下互伊好好啊，甲大家分享，请坐。谢欢迎。第二位，大家拢足期待的，因为啊，伊的好朋友有够古锥的，今仔有2个拢来到现场啊！哦，欢迎阮一定训练10档的带路狗的老师小雨老师。来啊！有够古锥的，来，互因请坐。好，Yeah, Sit. Super，来 Super come。Super sit。系啊，听英语的。小雨老师啊，一定有10几档的带路狗的训练，一定有这经验嘛嘿。啊，你伊平常时敢知影训练这带路狗爱几档的时间？足侪档，足侪档，3档5档，差不多爱一档。毋过你莫讲这1档足紧哦，伊是这1档啊，24点钟伊拢爱伫咱的人边啊咧陪伴，24点钟你也哦，身躯咧？嘛是伫边啊。怎么会啊？那就拍是啊，会说伫你门口啊，会讲嘿，拢是爱伫迄门口口安尼甲顾的安尼，嘿，所以其实这过程嘛无简单哦。等下互小雨老师好好甲大家介绍，好，请坐。古锥狗，阮敢会使甲摸？即摆会使伊休困，伊主人，跳过让改唱。伊主人同意就会使。哎，一时啊，伤侪人啊，来，伊是 super，伊叫 super，伊叫 V 啊，对 V 啊，啊，因几岁啊哈？V 啊8岁，啊 Super 2岁，2岁抓。你是少年的喏。系啊。啊，伊咧塞奶啊，对啊。你人足古锥啊，因为你是走味啊，所以阮若平常时伫路里看到因，会使甲因摸无？袂使，伊咧做工课的时阵袂使，袂使甲。啊，伊足辛苦，阮敢袂使安尼小可甲伊迄个摸者。因为伊要帮伊的主人看路，保护伊主人安全，所以讲伊甲伊摸，伊会分心，吼就袂看头前啊。但是咱使买鸡腿互伊食。你袂使，比较辛苦，你讲买鸡腿互食，你这样那才歹斗阵啊！你真歹斗阵无，咧。咱你咱等伊下班才互伊食啦，然后你做工课你共教了，等人甲带去弄。但是你看，你搞面面。拄啊，伊上台的时阵，上台的时阵，因2个拢足乖，足稳定的，无咧学要看，但是伊即马感觉是捷径，啊，即摆因为你的气氛足轻松的，叫欢乐，所以伊就安尼。伊会感受到咱即摆是伊休困的时间。而且即摆咧耍啊，而且即摆咧安喂，那。咱小问一下，因做工课敢有规定会当几点钟尔？无，但是我因为伊工课的时阵只有视障朋友伫咧行路的时阵尔，所以讲我感觉是要白足长的啦，所以免烦恼。所以伊若转去的时阵，伊是拢安尼趴咧困，还是会使去做伊的代志？伊会使做伊的代志，伊会当甲视障朋友甲伊耍啊，拢会使啊。所以伊嘛转去，伊嘛是会甲伊有手机啊，那。伊无手机啊，可以转电视啊，你是讲me time 哦？就在那么开酒了。咱有第2位，就来先啦。你敢有带马来？你的马啊，咧对。这筹备来难度伤悬啦。因为花莲来的呢，对啊。所以拄则讲啥讲，你较早是咧训练马啊走足紧的，对啊。啊，你即摆训练马啊走足慢的。较早是教人骑马，甚至教人骑马去比赛。啊，即摆是咧用马甲身心障碍囡仔做福建，哦，是讲陪伴有需要陪伴的囡仔，来去做一寡治疗安尼。嘿。你哪会做即个遮尔大的转变？虽然讲我即摆共款嘛是拢有咧训练马，可是较早训练是强度较强的，哦，啊要走紧的，也是要跳悬的。啊，即摆训练马呢是训练伊的稳定，因为伊陪伴囡仔嘛，伊若足凶狂的囡仔惊就惊死，哪敢活伊咧？所以即摆就是要训练马较稳定，而且是要用较温柔的方式去甲训练，啊无
就是讲要互伊介意人、尊重人，毋是互伊惊人尔。嘿，有当狗动物足听话，可能是伊惊你，可是伊毋是认同你啊。可是咱爱互伊认同咱啊。莫互伊惊咱，爱互伊认同咱，甲咱做朋友，当做朋友。到啥啊，啊无咱今仔日无就安尼倒咱好啊，莫过一定。安尼搞到啊，电视拢甲搬来安尼。你看，伊直咧搞金米粉，你看。你无想要走呀？鸡腿也无互伊啦。哦，你知影我拢会互人食鸡腿呢，昨伊食才食2斤。我真正哦，不争气呢。我中昼变素食便当呢。无啦，咱来好好啊听，引导咱好无？係啦，阮互阮的马老師先記先來来，欢迎新老师，啊，做伙来听哦。老師來做伙来听，做伙来听。哎，所以。哦，这是阮中心的马，伊叫暖暖哦，伊是人气相当旺的一个马吼。然后阮遮营养拢足好，你看敢若食草就食到遮勇啊。伊养饲伫咧厝啊，甚至伫国外，伊就是做宠物，也是嘛有做导盲马，嘿，这款。哦，真正有。我头一摆知影呢。啊，伊就是透过骑马哦，或者讲闹马的囡仔做辅助，对。啊，伊有可能变成会晓行路。对这个小朋友甲这小朋友的父母来讲，是一件足感人的代志，对无？做伙来听哦，老師來做伙来听，做伙来听。哎，所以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花莲马匹辅助教育中心的阿成教练。今日呢要来这介绍阮中心甲阮中心的一寡动物。好，做伙来花莲咯。首先来这个影片哦，新骑白马走三关，这就是我吼。哦，有厉害道呢。这只马叫咖比啦，咖比哦。这因骑马去德莱树哦吼。啊马呢其实是足温顺的动物哦，伊几千年前，互咱人类驯化了后，咱就开始用伊来，比如讲做食啦，还是拖车啦，甚至即摆的一寡休闲运动，还是讲即摆的疗愈解郁的一寡陪伴的动物哦，甚至讲搁有来做马术治疗，哦，就是用马来甲身心障碍囡仔做复健安尼。哦，啊，像伫阮阮的马场伫花莲的吉安南华村吼，阮南华遐其实伫日本时代呢，伊就是有迄日本人的种马牧场，吼，日本人伫遐繁殖足侪马，所以有迄8、90岁的老大人，伊讲伊细汉时捌帮日本人饲过马安尼。哦，啊，所以呢，阮中心刷来即个南华村了，其实对老大人来讲，伊讲哦，马搁转来啊，哦，就是讲哦，即个所在搁有马来伫遮安尼。啊，阮会带社区的囡仔，甲阮的动物马，哦，来去关心阮社区的遮个老大人，哦，因敢看到囡仔，看到马，因就感觉足欢喜的安尼，哦，所以这就是阮会用马来做一寡社区老大人的关怀安尼。啊一张。阮遮的志工为2岁至80岁拢有，哦，像这个张爷爷80几岁啊，也举电证咧帮阮的马条的这马，逐间拢有伊的名牌，吼，咧顶伊的名牌，看边仔佫有一只咖比，一只杠杠，吼，对吼，所以伫阮遐不管任何年龄，伊拢有适切的所在，用去做伊想要做的代志安尼，哦，好，来后一张。啊，像这就是阮社区的囡仔，因着假日因会来斗拼马条吼，因看起来那像咧寻宝对无？哦，因就是咧拼马赛，哦，黄金部队的对啊，哦，啊因会甲马赛捡起来，还是讲甲摇吐掉，啊，即间马条就变甲足清气的安尼，所以阮的囡仔因自细汉因着有诶甚至伫厝无咧做家事的，可是来遮伊会斗照顾马，哦，啊，这就是对因来讲是一个足好的训练安尼。哎，后一张，啊，像这张呢是阮遐嘛有做身心障碍的一寡治疗，所以
咧身心障碍的囡仔，伊中昼时啊，伊就来公园遮，后尾伫遮食草，哦，伊就来饲食水安尼。你想身心障碍的囡仔，伊可能自细汉到大汉，伊拢是去互照顾大汉的。可是伊即摆伫遮，伊有能力会用家己照顾一个动物，迄对伊来讲，自信心甲成就感是足大的安尼。好，来到一张。啊，你摇看嘛，即摆这是咧创啥物呢？身体健康哦。哦，毋是，啊是。这手边的是伊甲你，你甲掠杀母，掠杀母，对无对无？甲大家报告，马吼身躯袂有牛逼嘛，袂有杀母。牛，兽医讲吼，马毋是即款寄生虫的宿主，哦，伊啊马足敏感的，伊一跳起来，伊就甲抖动伊的皮肤，伊甲渗掉啊，哦，所以马的身躯袂有即个寄生虫安尼。一只都无，一只都无嘿，容不下一粒沙子吼。啊，蠓仔敢会家己定？好，蠓仔会定，所以足讨厌蠓仔甲好心的。哦，蠓仔赶袂走。蠓仔赶袂走，所以伊会用伊的皮肤安尼抖动，所以你看伊皮肤咧抖动，毋是要中风啊，吼，迄是伊咧赶好心蠓啊。要赶走。因即摆呢咧创啥呢？是伫咧甲马杀毒。哦，要甲马杀毒之前，其实有一个足重要的代志爱做。哦，咱即摆看林莎伊摕遮个鸡丝呢，爱摕热。就是要杀毒之前呢，爱先整理。是。对，伊佫有顺序哦，伊不管用刀。像讲我这有一个这狗啊，狗啊，这是要创啊？等一下，恁约看嘛，这有啥物功能哦？就是讲，阮若要甲马整理的时阵，第一阮会用螺啊，哦，遐有两个螺啊，一个橡皮的，叫做按摩刷。按摩。你家撸看卖啊，去角质哦，按摩刷，甲伊的身躯的垃圾撸出来了后呢，用这个毛刷。毛刷。甲清敏敏的。伊身躯是毋是就清气啊？马清气了，你家己是毋是嘛爱清气？所以你是毋是螺仔家己热咧？我当然毋是啦。因为一工拢爱。这螺仔呢，其实你有看伊头前有这刘海甲鬃毛咧，你爱家己鬃毛，看今日要中分还要旁分。哦，是热刘海啊，颔棍较热。热迄分线啦。对，上尾啊呢，佫有伊的马尾嘛爱热咧。哦，马尾的话，阮拢徛伫边仔热，袂伫伊的正后壁安尼。好，上重要这个。是要创啥咧？你感觉这是咧养耳孔的吗？还是要？迄足定的，那是一个铁做的。铁做的物件，所以无可能养耳孔嘛。哎呦，这有观念哦，吼，这就是提高，阮咧学骹地。哦。马有4支骹地嘛，伊骹地内底可能会有掉垃圾啊，是掉石头啊，哦，或是掉马屎，所以阮逐工拢爱甲清咧，保持骹的清气安尼。所以这就是提高。所以以上就是。这马拢爱规个整理了、热了、捂好了，才会开始家己打小便，就家己打辫子。伊这是比如讲，可能有活动去，还是囡仔要家己洗肚时，伊就会家己打辫子，用到一只水当当安尼，那会用去国庆表演安尼就是。老师，是。这两位三位小朋友吼，拢比你的马较悬嘞，这只马。跟我的狗差不多悬了。对，这只是宠物嘛，这只马反正比迄只黑的较细只小块块哦。这宠物嘛，伊就敢若较大只尔，所以我讲即摆有陪伴人的动物，就是即款会用饲伫厝呢。这宠物嘛，这就遮大只呢。迄毋是 baby 尔，毋是。伊大汉，即摆养饲伫咧厝。对，伊养饲伫咧厝，甚至伫国外，伊就是做宠物，也是嘛有做导盲嘛。这款哦，之前跳舞，我头一摆知影呢。带路马，毋是敢若带路狗。所以这就是细只马的部分安尼。好，安尼咱就过来后一个哦。好。好，然后呢，阮有这个举办一个运动会叫融合运动会吼。阮当年的这运动会，伊会有囡仔伫遮咧正式的。骑马比赛项目，嘛有一寡身心障碍的囡仔咧做福建的一个趣味竞赛安尼，所以这就是阮的一个融合运动会。像这就是咱台湾第一间做身心障碍的马场，叫希望马场，希望马场。因自足早以前就伫咧做专门做身心障碍囡仔的福建，伊就是透过骑马。或者讲闹马的囡仔，伊本来无都行路，伊坐伫马顶，透过马咧运动，
去刺激伊的骨盆，哦，互伊的行路的步态会用较趋近人类的骨盆的走路的步态安尼，哦，对。啊，伊有可能变成会晓行路。是，尤其像阮其实伫台湾已经足侪案例，甚至讲有骑要出国比赛，所以用透过安尼来甲做复健，所以有安尼的一个治疗，甚至伫国外，甚至是用登健保卡来做这件代志安尼。这对这个小朋友甲这小朋友的父母来讲，是一件足感人的代志，对无？等于说，要替伊行路，来刺激伊的头脑嘛，佮伊的肌肉。而且因若伫病院复健，伊是去学家己扭啊，足疼的。伊伫遮虽然嘛坐起来嘛是会疼，伊脚爱开嘛，可是至少徛要足欢喜。足快乐，啊，佮因看风景。因为一般来讲，脑麻的状况可能是大家拢认为是无啥物会进步的空间，或者是有限安尼，一点点一点仔尔，哪怕是一寡寡，其实家庭就足欢喜的。但是这骑马真正是互因引导一个希望，对，大家拢欢喜个，佮出国比赛。对，而且伊的心理上嘛是一个足欢喜的一个，伊无啥物活动会用参加，可是有这个活动，所以我会来转变来做这嘛，是因为我感觉我较早服务教骑马迄种好脚好手的囡仔，伊有足侪活动会用选择，可是这款囡仔伊无几个活动会用选择啊，对。刷来另外一个啊吼，安尼咱来就是看这个影片吼。这是阮中心的马，伊叫暖暖吼，伊是人气相当旺的一个马吼。敢若低咧。阮遮营养拢足好，你看敢若食草就食到遮勇啊，对无？这是阮的融合运动会，阮有迄教囡仔有社区的囡仔会来遮上课，一寡隔代教养囡仔、原住民的囡仔，也是新住民的囡仔，阮就互伊家己来上课，带因去甲马接触，因就是上一学期了后，因就用马来演一个戏剧表演，就是保护一个伊的拄则迄出戏，就是保护一个山老鼠来树林彻查，因就爱保护要甲用马来甲山老鼠赶走的一个戏剧表演安尼，过来就是，咱拄仔讲马其实是去互掠食去用食的动物，所以其实伊是足无胆的，足敏感的，所以其实有科学根据讲，马其实是会用觉察到咱人的心跳。甲咱人的情绪，所以若囡仔心情无好的时阵，伊嘛会知影来关心。要甲伊秀秀。对，你甲讲，哎呦，莫艰苦啊，讲100句，袂安尼甲挖一个。所以动物是不管是啥物动物，拢对咱人类来讲，拢是最好的一个疗愈的一个伙伴。你心理医生呢？真正是。你敢若无讲啥你起心动念，你就知影你咧创啥。以上呢，遮的部分就是阮马匹辅助教育中心的一寡动物的一个介绍。当然，阮遐毋那干那有马尔，阮遐阁有狸啊，阁有螺，阁有鹦鹉、狗狗、猫猫，就很多的动物。因为无共款的囡仔，阮会用无共款的方式去甲辅导安尼。所以恁若有兴趣嘛，欢迎恁来花莲来找遮的动物佚佗安尼。多谢大家。有意义的。是啊，足感动的。老师，你这10年当中，你感觉你家己改变上侪是啥物？我的第一是对动物的观念。我较早可能感觉讲马就是起来徛的，无起来创啥。可是当我接受阮这个团体了后，我感觉讲我对生命的看法就无共。我讲原来伊甲我其实是平等的，其实伊互我饲，阮咧中心拢教囡仔讲，伊虽然是咱饲的，可是伊的生命是甲咱是平等的。所以咱爱用平等的心态去对待伊，去理解伊。你要甲饲啊，你就爱理解伊需要啥物。毋是讲以咱人为主体，你要互啥伊就食啥，毋是，伊需要啥，你就爱安怎去对待伊安尼。所以我伫心态上就对待动物的心态就无共安尼。老师，恁平常时拢是安怎训练迄个马？ OK， 搁爱训练偌久？所以咱拄则讲过，讲毋是要互伊惊咱，是要互伊认同咱，所以迄时间就要扭长。如果你若讲我棍仔拍落安尼上紧，你就乖乖啊，可是迄毋是咱马的物件嘛。一只马呢，你看迄自细只，大概3岁，饲到3岁，你才开始甲教。开教了后，爱到稳定可能要5、6岁啊。
所以其实伊个训练的时间是足长的，对，所以饲马成本其实嘛足大的。耐心跟爱心啦，了不起，了不起，够赞的，谢谢。谢谢老师。好啊，帅，来，够哦。来，你等啊，上班小雨老师，我还在帮你照顾呢，我会当帮你看的，啦会当互我一照无？第一项呢，就是伫个狗仔牌啊有字形的握把，伊就是导盲犬。因为狗仔伊是红绿色的色盲，红绿色的色盲，导盲犬袂当看红绿灯。啊，请问是种朋友要安怎过马路？啊！哦，叮咚叮咚，啊，你还讲英语啊？讲英语。Good dog. Okay, chicken dinner. Live chicken leg. 来，够哦。你等啊，上班小雨老师，我还在帮你照顾呢，我会当帮你看的，会啦。当互我一照无？super 哎呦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台湾导盲犬协会的训练师，我叫小雨。好，嘿，好，今日咧，我开始为大家介绍的就是讲，你知影这只狗是啥物狗吗？啥物品种的狗？这是伊啊。布拉多，这是拉布拉多。黄金。唔对，这是黄金猎犬。这是啊，这是拉布拉多。这伊是拉布嘿啊，黄金猎犬跟拉布拉多有啥物无共呢？黄金猎犬伊的毛是长的，是长毛。啊，拉布拉多是短毛，短的。啊，拉布拉多咧，它除了黑色之外嘛，是有白色甲黄色的。嘿，所以讲有3种颜色。OK， 好。老师等者，伊即马伊的情绪是啥物哈？是咧，我咧休困啊，即咧创啥？即马嘛是咧休困啊，足优雅的休困。大概拢安尼呢，足优雅的呢。因就是训练掉伊伫咧即个环境呢，就放松的，伊就知道说即马要休困。伊毋是咧放弃啦，嘿，毋是放弃，毋是放弃，伊是投降啊。投降。原来是咧休困。休困。OK， 后一张。OK， 这是能够，这是能够为我的狗啊，导盲犬啊。阮导盲犬呢，伊离开狗妈妈大概是两个月时间。两个月了，伊就会，阮爸互伊刷去阮的志工，就是寄养家庭遐。啊，这个寄养家庭呢，要帮阮训练这只细只的狗啊，细只的导盲犬。啊，伊训练讲。伫个导盲，即个细只狗会爱听主人便所，伫外口爱稳定的趴咧休困。因为带伊去管百货公司、坐公车、坐捷运、坐高铁、坐船、坐飞机。伊会当去看卡拉 OK， 去看电影拢会使。看电影嘛。看电影嘛会使，因拢去过，因拢去过。唱歌嘛会使。会使，因拢会当像现在这样可以趴在这边。唱歌，你唱 KTV 啊？系啊，伊会当去唱歌啊。你就站面。啊，你哪去唱迄种的？伊就咧困啊，伊就咧困。伊嘛是安尼。系啊。我们有看。伊袂紧张。伊袂紧张。这都是训练的结果。训练的结果。OK， 好，后一张。再过来，我甲大家介绍中，你今仔日你伫咧路中，你看到一只狗啊，你会知影伊是不是导盲犬？有两项物件你会当看。第一项呢，就是伫咧狗仔牌啊，有伫咧握把，字形的握把，伊就是导盲犬。嘿，你个super 形上穿的那个。好啊，这个握把呢，有伫咧功用就是种朋友会当看的，他会当感觉狗仔现在的动向，狗仔是停落来，还是用前行，还是倒弯，还是架弯，伊拢会当知影。啊，第二项呢就是红背心。红背心。啊，这个红背心毋是讲你今仔日随便找一只红背心，互你的狗仔穿，伊就是导盲犬。伊顶悬的会写导盲犬训练中的字样，下骹呢会写台湾导盲犬协会，代表讲这只狗仔是台湾导盲犬协会的狗仔。还过来呢，我有一件足重要的代志要甲大家讲。但是你伫咧路中
看到导盲犬，有3项代志卖做，一项代志会当做。那3项代志袂当做的，第一项是卖饲导盲犬食物件。听到无？我可要饲鸡腿的人是啥啊？用铁器，好不好？袂使饲哦，袂使饲。但是就困难，因为伊的原始高水啊，给你看咧。爱是我会当摕互主人叫伊转去饲。嘛袂使，因为导盲犬因袂食鸡腿，因只食饲料尔。哦。啊，因为狗仔咧，因都足爱食的，所以讲，伊若知影讲，伊后摆伫咧外口行路的时阵，有物件通食，有当通食，伊就一直找人，伊就莫行路哦，伊就袂认真行路啊。主人就害啊。对，伊就知影有人，伊找着人会当互伊物件。这足重要的呢。袂使饲，袂使饲。啊，第二项呢，就是莫甲导盲犬搅了。好。哦，你莫看到导盲犬足欢喜，你伫咧拍步啊，嘛是吹口哨，嘿，莫甲伊摸，啊，拢莫，因为伊要足专心帮伊的主人看路的。伊的工课是保护伊主人的安全，保护伊主人莫弄到物件，莫跋落去楼梯下面，吼，莫弄到人，莫弄到电火条啊，莫弄到树啊安尼。吼，这是第2项。啊，第3项呢，就是莫阻挂导盲犬去任何公共场所。哦，莫拒绝。嘿，对，莫拒绝，对，莫拒绝导盲犬去公共场所啊，因为阮台湾的法律有保障导盲犬的权利，伊会当去任何的公共场所。吼，这是3项袂当做的代志。是，啊，还有一个会当做的代志就是你看到四种朋友伊有需要斗相共的时阵，你会当甲伊问。哎，你爱甲伊斗相共。袂使的，一个爱啦。哦，这个爱，你爱甲伊斗相共。袂使讲了。嘿 ，OK， 你爱甲伊斗相共。甲伊斗相共好。嘿，好，咱阮来知啊。好啊，再有一个问题是大家会问的，就是第一件就是导盲犬讲是 GPS， 今仔日我要叫 Super 带我去公司，伊就甲我带我去吗？这有训练过。你感觉是个滑手？唔是吧？啊，唔是个。哦，恭喜你答对了。哦，疼啊！多谢。你无，哎啊，事实上咧，导盲犬伊无 GPS， 因为四种朋友咧，伊爱家己先学要安怎行到即个所在，伊爱记咧。啊，伊是甲导盲犬讲指令，伊遥控导盲犬讲，即马咧直行，要倒我，要接我，帮我找门，帮我找楼梯，拢是四种朋友也家己记得的。啊，你拄则讲的这指令是全英语，都是英文，对，都是英语。为什么袂到中文？因为中文可能在路上以后大家会干扰。会干扰。所以就是讲啊，这带路狗，因若是去美国的时阵，都爱讲台语。对无？因为美国大拢讲英语嘛。老师，你有做过讲伊要求讲要台语的？无。啊，敢会当客制化？但是会让客制化。但是上重要还有一个原因，就是因为我们为什么要英文？因为阮有甲外国的单位合作，所以讲，若是阮狗仔会交换的时阵，因狗仔适应会比较快。所以阮统一语言拢是用英语，是安尼。所以讲咧，导盲犬伊无 GPS。我个第二个问题，导盲犬会看青红灯吗？若是共款，会抓手。导盲犬会看青红灯吗？会抓手。会吗？会抓手。会抓手。会看红绿灯，你是讲看迄三个颜色的吗？对。啥物袂晓？伊袂晓啦。伊若看到红灯，伊无动来，就踩过。你毋是看这？啊，看你嘛，就爱停啊，你要甲你亲近。你是红灯呢？我红灯。但是伊毋得爱停，看像绿色毋得一直扣。伊爱看迄圆的。啊，一粒有3粒，一摆有3粒啦。答案是导盲犬袂看青红灯。来，老师。
我等足久啊！因无，你等下，你个小等下。因因为狗仔伊是红绿色的色盲，红绿色的色盲，伊是色盲，所以伊看无。红色、红色甲绿色伊袂当，伊看无。然后佫有一个问题哦，若是导盲犬袂当看红绿灯，啊，请问视障朋友要安怎过马路？不是会当起黑吗？哦，我知影你讲的迄，但是毋是每一个所在拢有。看别人先过较过。伊是要安怎看？到位看别人有走的时阵，敢是看车？毋是，伊听车的声音，像听车的声音。主人。哦，你说，我当作听到。乖哦乖哦。对，我咧欢喜讲安尼甲我看。冷处理。对啊，你讲对。对，所以讲咧，就是视障朋友一听车的声音，但是狗啊、导盲犬伊不会判断。我都看。所以伊的主人、伊的视障朋友听车音，判断说即摆会当行还是袂当行。会当行的时阵，伊会互导盲犬下指令往前走，导盲犬就会带伊过马路安尼。啊，我有问题，老师，马呢？马是看到色水吗？其实马甲狗嘛相共，伊红色的伊的轻度色盲，所以红色伊会看做黄色、黄色，马也是轻度色盲的动物。对。好啊，所来我有准备2个影片，啊，这是阮平常时咧训练的时阵是咧状况，互大家看。吼，啊，这只导盲犬甲这个训练师呢，伊伫咧做眼罩训练。哦，这个训练师目睭是看无的，袂当看的。啊，这只狗啊，带伊过马路。然后导盲犬帮伊闪这个柱子，闪避这个障碍物，然后一到每个路口，它都会停下来。啊，导盲犬看到有阶梯嘛会停落来，甲伊的主人讲啊，头前有危险。你比我做会较好。哎呀，你看到。啊，导盲犬嘛帮伊的主人找这个手扶梯。停了。停落来，嘿。伊拢袂惊伊诶。袂惊。老师啊，恁咧训练的时阵，恁嘛袂惊吗？会惊啊！每次这个眼罩训练行落来，拢衫拢冻去啊。会足惊的，但是你爱相信伊会做好，因表现才会好。因为迄个时阵，敢若你甲伊2个尔咧。系啊，无别人。无别人啊咧。对。啊，阮平常训练的方式嘛是。就是狗仔做对的时阵，我会互伊食，就亲像狗仔共款。做好的时阵，对，做好的时阵我会互伊奖励，啊，做唔对的时阵我就白插伊。我一直甲伊一直教他，每天带他做一样的事情，他就会了。爱就清楚。对，爱就清楚的。刚训练。是讲吼，伊要做带路狗进前，你爱甲训练1年外。啊，训练了，你迄个感情才深的时阵，你要甲狗仔送互别人，迄哪挡会掉？爱适应啊。老师有拄着讲迄足唔甘离开的狗无？有啊。我有一摆就看到我的狗仔甲伊的视障朋友伫咧坐捷运，但是你有记得拄仔讲的3不疑问无？我袂当甲伊交了，所以讲我忍耐，我伫咧远远的看。我有看到伊，啊，伊有认出你无？伊无看到我，因为我惊我出现了，伊无做工课，伊会互伊的主人惊到，所以讲我忍耐徛足远的。我感觉有一个重点就是讲伊离开无要紧，但是伊是健康的。你看伊帮助视障朋友伫咧路上行路，足安全的，你会足欢喜的。哇，足感动的啦！系啊，好，今日就欢喜来到这，甲大家介绍导盲犬，嘛，就这个机会甲大家，让大家认识啥物是导盲犬安尼，感觉。这精彩，这精彩。我看吼，咱来体验一下好啊。好啊，因为我感觉大家人一定要坐，想要看狗佚佗的，是要起来动动的吼。啊，两位老师有加分题，要来看大家来做伙佚佗哦，安尼大家会当徛起来，安尼才就请阮
拄啊摕一粒汤仔的孝子哥好啊。好啊好。来啦，就你来体验。我嘿，来你体验做一粒料，一只狗，体验做，来看哦。体验做两下。来，上来了。耗子哥，你看起来足可怜。 Super Tom， 哦，伊抢足紧的，那这个干那这你卖讲大，卖大条也吗？伊是打外卡。像阮遐做者初学者，伊无坐过马，所以阮就先互伊习惯讲，哦，坐伫马顶是即个感觉安尼。哦，所以我先安尼跪起来。哦，大概是安尼。安尼啦，安尼啦，还是甲脚夹起来吼。好，脚夹起来，我都离开地球表面哦。我这样子，你这样子，安尼。我也是练问题啊。 请阮拄啊摕一粒汤仔的孝子哥好啊。好啊好。来啦，就你来体验。我嘿，来你体验做一粒料，一只狗，体验做，来看哦。体验做两下。真好，做真好。喂，无啦。来，为家好，围楼卡遐，嘿，因为吼有楼梯。所以即摆我就是要爱来试讲，互伊带路，啊，完全信任伊，完全看无。嘿，我会甲伊下指令。安尼我要开始啊！嘿，好，开始。啊，你莫紧张哦，莫。嘿，我袂你放较轻松，我放轻松。你是毋是足紧张的？你喘气。好，莫紧张啦，莫紧张，好无？嘿，我较紧张你，紧我感觉伊较紧张的，伊较紧张。好，安尼我要开始啊！你开始，你徛我遮，你徛遮，你徛遮，哦，溜的，扭咧吼，我先扭咧。嘿，先溜的。啊，这个扭啦。嘿，啊，你放轻松，我要甲伊讲要行。Super Four。哦，一停，他停下来。哦 ，OK。好，走 ，Super Four，Go，来，上来了。好，Super Four。哦，他也是楼梯又停下来。哦，对，他有停下。嘿，好，停下来。 Super Left。嘿，好 ，Left。阮射一轮哦。射一轮。嘿，射一轮。Super Come。哦，伊抢足紧的。嘿，行足紧的。无啦，你卖讲大你莫行遮紧。你知影即摆是对吗？伊是打外卡，又打外卡。嘿，卖大条也卖大条也OK，好，我帮你刷一下。哦，安尼会使。好，来哦，Super Right。OK。咱来练习做迄个三外。翻转圈。蒙伊，你来蒙伊头。 Super 翻转圈，你蒙伊个头，伊啊伫个头下骹。耗子哥，你看起来足可怜。我感觉 Super Left。看你感觉足困了诶，困了。啊，你蒙过的，当蒙的伊啊。你蒙过的要蒙伊啊。个蒙过。伊啊伫个头下骹。哦。啊你啊你我就会使坐啊。你当然坐啊。莫坐着狗。这个头。嘿。哦。 OK，就是安尼。我感觉这个主人爱个混。哇，你好棒！你还讲英语啊？讲英语。 Good dog. Okay, chicken dinner. Live chicken leg. 5. Oh, 10. 阿咪啊，阿 B。平常时就是安尼混的。系啊，就是安尼混的。安尼好啊。好啊，嘿，安尼好啊。来。感觉真好呢。伊唔若甲我带路，我感觉伊嘛甲我安慰着。系啊。安慰吼。伊有咧甲我陪伴呢。什么时阵？就拄食到食的时阵，阿姨就咧甲我安慰。对，这感觉足好呢。啊，不过你拄则差点要打着伊卡。对啊，伊足袂爽呢。毋是伊安尼咧叫的时阵，足紧的。行足紧的。足紧的，时速差不多50呢。所以讲导盲犬甲视障朋友伊爱配合，伊爱混人甲配合。爱练习。爱练习。谢谢。啊，小雨老师，阮先去困一个，刷落来为阮的阿信教练嘛有物件要来下台，来，骑马到这简单，咱要骑马进前呢，咱需要来坐这个球。 来热身一下，所以咱等下呢，咱会坐伫球面顶，而且如果咱即马有诶，像阮遐做者初学者，伊无坐过马，所以阮就先互伊习惯讲，哦，坐伫马顶是即个感觉安尼，所以再讲一粒就对了。你坐，啊，你坐迄粒，我甲你斗3工，安怎坐？啊，咱可能爱面对这边遮，我未开始的啦，阿伯，你爱较你咧安尼可能爱先爱签一下生死状的哦。你叫卖叮当好无？叫较乖的。其实阮坐这球就是，你爱先
徛马进前的姿势吼，你用借我求借我一下。会使我，你用你做数学啊？阮咧徛马的时呢，会坐伫马顶嘛吼，这两下马较早拼哦，啊坐的时阵呢，身躯是爱坐落直哦，甚至讲呢，我的耳啊，肩胛头哦，我的屁股甲我的后脚跟安尼是一直线的哦，徛马的姿势就是安尼，咔啦咔啦，耳康有没有？就像这个介，你足厉害呢。哦，所以咱等第一是讲，咱等者看有法度，大家人的姿势拢像徛马安尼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你若有法度做，筋骨袂定定，咱就来试看觅等一个安全确保啊，甲骹夹起来去做身体的平衡。我是不是？啊，你若讲这嘛法度做的时，咱再过来进阶。徛伫嘛莫徛啦，跪伫球面顶看觅。跪哦。哦，可是咱先为这基础开始看觅啊。哦，或者安尼就足侪人阵亡的啊。看你的骹敢会当。确保的人呢，你会两只手照伊抓咧，啊，伫个腹肚肚脐头前10公分的所在，下阵咱徛马时，你手揢马姜共款意思。囡仔揪尔吼，莫甲迄徛的人的手揪断去哦。哎呀，我会惊。啊，你即摆骹的姿势若好的时阵呢，好，开始甲骹夹起来吼。好，骹夹起来。看我离开地球表面哦。看到有可能呀。老师，我。老师，这永兔你袂歹咧，平衡还不错。后子哥可能可以加入马术治疗的行列哦。你可能要发现哦。你一点钟啊！我这点咩？你这咩啊？你练稳定，这个稳定点哦。所以咱帮手看卖哦，只能说。帮手啊！好，来，咱先打头卡一个哦。你会猜吗？这就是阮徛马前呢，爱先用这来热身者。这先嘛啦，哪有可能？足困难的。老师，你讲过会使跪咧顶悬对啊，你若讲拢 OK 的时阵，像阮囡仔咧学徛马的时阵，伊甚至呢，伊会伫这面顶遮吼。那我们请阿金教练来协助一下哦。所以我先安尼跪起来。那边叫，那边叫，无紧啦。我感觉吼。哦，大概是安尼。安尼啦。我跪伫遮，其实做这吼有啥物好处？你的腹肚、你的核心、你的骹拢会出力。所以你甚至无徛马，你敢做这动作，你就是咧运动啊。甚至阮遐囡仔是徛伫面顶的。徛起来嘛会使。你安尼讲控啥伊嘛讲伊想要试。你讲徛起哩哦。跪咧。跪咧哦。跪咧。你为遮跪过。这球足悬呢。哦，袂歹呢，你袂歹呢。哎呦，安尼哦。我刚才。安尼看起来，敢若这里有通过啊，这对我来发展徛马。通过。太趣味啊！对啦。咱今仔日才轻松去，阮敢爱搁投票啊？嘛是爱投票就对我手机甲传来啦。今仔日这有够歹投的啦。有够歹投的啊！哦，要安那？两个我拢爱。投好啦，投好啦。投好啊嘛。真快点！这是训练。今仔就来呢。好呗。好啊，要开票。来人三车开票。一关呢，手啦。安尼上好。松一口气呢。对。这对咱社会来讲哦，拢是咱的菩萨。拢是咱的菩萨，真正。有诶看无，但是伊带伊去看伊的世界，对无？伊就是爱行出去引导啊。啊，搁有这老师，对无？做这小朋友，有当时安尼哦，结果伊对家己有信心，啊，因规口罩啊，因为迄个小朋友啊，规个气氛拢好。对，豆豆啊进步。哇，足感动。恁两个拢是无可取代的。对，赞，感谢恁。感谢。好，各位观众朋友，是不是足感动啊？这两位菩萨吼，教咱足侪代志。啊，你若是看咱的节目看无够，一定爱去台语台 YT 频道继续看哦。啊，海导咱先生，咱后集再相会，拜拜。
给你哦。